还有19天，2024年就要结束了。这一年呢，除了收获了增长的年龄，还有白头发，以及我满脸的皱纹，其他的就啥也没有了。我就想说呢，有苦不用声张，有眼泪自己擦，心累了就藏起来。故事人人有啊，只是每个人的不同罢了。有钱咱们就把日子过好，没钱呢就把我们的心情过好。有什么样的能力，咱们就过什么样的生活。少想那些没有用的事情，不去理会那些无所谓的人，让咱们忙起来，去多赚点钞票，把时间和金钱呢就留给那些爱你的人吧。生活的好坏不用跟别人攀比，咱不一定比别人好，但是只要比以前好就行。加油！